海贼王 DIY 日记。今天这边呢、出了一点问题，等一下呢又要被人家碎念了。哎呦，海贼王不要冲动啊！你要离家出走了是吧？啊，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，等一下真的被赶出去哦。你也可以发表意见。你要干嘛？没电了、都没电。谁叫你习惯不好？每次门都没关好。海贼王，我跟你讲，其实你有权可以保持沉默。对了，我现在就不想讲太多呢，免得节外生枝啊。你一定要问这个电瓶是从哪里来的？谁会在家里摆一颗电瓶呢？其实啊，这颗电瓶是我在和18650用的。我个人认为啊，相对于其他方案，它的优势可能就没有那么明显。只是说好这个电瓶我还可以做其他实验，那有几颗电池呢，要来焊接一下。凭良心讲，这个焊点呢相当的牢固，使用起来呢相当的方便。啊，你有没有觉得海贼王真是冰雪聪明，防患于未然啊？早就把这个电瓶准备好了。是啊，海贼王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哦，没有啦，那个灯忘记关还是门没有关好齁，早就是我的好习惯了。你看啊，就像这样子，有没有室内灯还亮着，亮了三天之后就会发生现在这种状况了。来哦，我试给你看哦。啊，那个不要笑了，我早就知道没电了啦。来，现在把这个哦救援线给它接上去。哇，海贼王你真的什么都有呢。哦，这个是一定要的啊，哪个男人不会犯错啦。但是我这个问题啊比那个龙哥单纯多了。啊，那个海贼王你很故意的。没有哦，我这个问题真的很单纯啊，而且工具我都准备好了。后来送电。啊，没有、再来一次啦。哎呦，看你叽叽叫啦。哦，这台车不知道在这里罚站多久了呢。啊，各位看官你就包含一下，你看你看你看它好了。看在干嘛？看用放透过镜头看。不是啊，那个摄影师，你专业一点，不要发呆啊。引擎启动之后呢，这边的电压有到13.9V，所以发电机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哦。然后我们直接把车开到车库这边来。小龟，你先去旁边呢、小龟说：“我要去哪里啊？”来，海贼王送你去关紧闭。啊！主人犯错，乌龟受罚。他这个从下面给他塞进去就可以了。还有啊，不管我怎么做，我们家小龟都不会抗议。乌龟又不会讲话，是要怎么抗议啊？他现在都很大只，会逃走啊。你压到他的尾巴了啦！没有啦，有啦，没有啦，你看，你看，这一切都只是错觉，不要说我虐待动物哦。现在把引擎盖打开，我们准备充电了。当然，如果你没有充电器的话呢，就把车子在外面跑一跑也是可以的。但是因为海贼王比较懒啊，所以我选择了第二个方案。刚刚我们看到的画面呢，其实已经在帮车子充电了。还好呢，海贼王都会未雨绸缪。你看，那个灯没有关好，或是车门没有关好，是海贼王长久以来保持的好习惯。所以这个东西我早就准备好了嘛，一颗土炮的汽车电瓶充电器。
而且这个还是用那个卤素灯的稳压器来改装的，通通都设定好了，电源打开就可以了。充完电之后，自动会停止呢。这个拍不太起来，零点二你看，就像这样子，就不用管它啦。这一切就像那个广告上面说的一样，好舒压哦，真的很解压哦。看到我们这个充电器充电完成之后呢，就可以把它收起来啦。然后我们这一台战车呢，又可以出去跟人家车拼了。嗯。看一下有没有办法一点就启动啊？好了啦，这样子我们又有车可以开啦。来点音乐吧。又成功了，多试几次保证成功。如果你没有时间试的话，订阅海贼王一样可以增进你的维修与创作能力哦。订阅、分享并按赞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左上角还有海贼王的英文台，有空一定要过去逛逛哦。